无节，他是什么来头？我听说过他，他不是十年前突然失踪了吗？你很了解胡杰？了解的不是很多，只能说百年难得一出的天才。听说跟着他一起失踪的还有胡家的仙家，干脆你去见胡三太奶，找到了那位仙家，肯定知道胡杰的下落。雨林，你也要开学了，你和大部队一起回公司，接下来的事李思思和我一起处理。你对胡杰这么了解，肯定也知道胡家在哪儿吧？拜托穆少，我这种邪教头子怎么敢招惹那些大家族？穆哥，我知道胡家在哪儿，小时候我去过。那正巧，你带路我们一起去。灰爷爷，你也很想杰哥吧？胡家坐堂300多年，小杰子是我唯一瞧得上的后辈，可惜了。穆晨风去胡三太奶那儿查你，太奶奶能找到你吗？那日过后，我已经脱离胡家，除非我主动现身，太奶找不到我。穆少好。穆少，老爷知道您要来，已经派我来接您了。他反应倒是挺快，有公司内部消息。这不是我能打听的了，请您上车。那几个人什么来头？胡家的专属车来接？不知道，可能是燕北来的小少爷吧。胡家在燕北也有靠山，几个小少爷哪里有这么大的面子？我们先上车吧，看看胡家给我搞这么大阵仗，接下来还要演一出什么好戏。哎呦喂，胡家主，您怎么亲自过来了？穆少突击检查胡家，我自然要在，免得某人给胡家故意加上某些名头，公司那边不好解释。我亲自来也是为了防着有人捣乱。公社堂口是公司允许的，这里不会有什么问题。怎么没有问题？到处都是问题。香堂有明火，根据消防安全，你们没有设置灭火器，也没有设置逃生通道，万一发生火灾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胡家主，你们这样搞，我很难给公司交差啊。穆少真是没毛病也挑毛病，香堂里都有仙家坐镇，怎么会起火灾？我们马上整改。穆晨风，你少拿鸡毛当利剑，胡家只是给公司面子，从来都不是怕你。把我惹火了，我第一个收拾你。胡家主，这就是胡家的态度？宗家负责人啊，穆少不要放在心上。我看胡振故意安排的，要穆少难堪，不过这下好玩了。小孩子胡闹嘛，大人怎么会放在心上？小斗剑，你敢看不起我，请大爷上身。胡家主，如果你想和我过两招，你可以请堂口上的那位试试。请先上身，从未有过被人一巴掌扇走的先例，你用了什么手段？你想学啊，我教你啊。你们先下去，我和穆少有几句话要谈。你们也去等我一下吧。你来胡家不应该只是为了出口气吧？一开始只是为了出口气，后来上头给我个命令，让我来调查胡杰。小杰已经失踪10年了，连随他走的仙家也跟着失踪，有什么好调查的？你有公司高层的门路，你可以问问他们。15年前，大年30下午，小杰接了个电话就离开家了，回来的时候就已经是深夜。爸，我有事要出趟远门，明儿给堂口供香还有祭奠祖宗，我会缺席。大过年的，什么事这么着急？对不起，我不能说，但是爸你相信我，我绝不会做违背良心背叛祖国的事情。还没吃饭呢吧？再急吃点东西再走啊。不了，一会儿在路上吃。从那天过后，小杰再回来就是10年前。他交给我一个盒子，说等几年后有人调查他的时候再交出来。我记得公司成立在10年前，以前公司就没有来调查过。虽然我不喜欢你，但是你是这些年唯一一个来调查小杰的，所以你拿走吧。唉，我有时候都还在想，他会不会误入歧途了。我可以告诉你，胡杰当年加入了 A 小队，
在暗中保护龙。